到老蒋万事不用想，卡车司机专用蓝牙耳机，3年质保，只还不修，包邮到家，支持7.5理由退货。瓜博士蓝牙耳机，兄弟们，就这款耳机充一时间，如果你们用不了4天5天，你给我退回来。如果说摇下车窗有呼呼的风声，不能超长焦噪，你给我退回来。如果说这款耳机拿回去3年之内出现任何质量问题，如果说客服给你退不了，我直接给你安排。524的设计，耳塞干干净净，很卫生。这款耳机兄弟们，品质升级，款式升级，芯片升级，软硅胶材质，但是我们的价格没有变。我们平时开车接打电话，不但影响行车安全，还非常容易拍照罚款。一个违章买好几个都够用了。兄弟们，39.9块，包邮到家，支持7.5理由。而且我们还有多款颜色可以供大家去自由的选择，有需要的链接就在下方小黄车直接拍。